我很喜欢中国，我觉得在这里生活非常不错。大家好，我叫马佳，我主播马佳，我来自斯洛伐克，一个欧洲中部的国家。然后我在中国生活已经5年了，然后现在是一名 UP 主或者博主。我很喜欢中国，我觉得在这里生活非常不错。我拍我的视频的时候，就是也很多我们国家的农村人可以更加了解中国。比如说我妈妈喜欢看我的视频，我特别期待就是我的父母可以来中国，然后可以来这里旅游，然后我也可以顺便就拍他们的发音，对中国文化。然后我妈妈也喜欢给我们家乡周围的人看我的视频，然后他们可以更加了解中国是怎么样子的呢。比如说我做了一个关于新疆的视频，然后那时候就觉得很多人觉得终于有一个 UP 主就是发现了那个就是外国媒体多么抹黑中国，然后实际上就是中国长得真的很不错，就真的很漂亮，有很多高楼大厦，很现代的 building 和扶贫火车。中国在这个方面其实付出了很多努力，然后帮助了很多贫穷人，而且中国也一直在比如那个 AI 的方面发展，一直非常的高科技。我第一次来中国是2015年，那时候就是比如我去超市就还是要用现金，然后我发现那个开始用那个支付宝就那个微信支付越来越多，然后这也是一个很好点，也会发现其他的方面，就是比如说用外卖也越来越多。一开始我来的时候就根本不流行，我也不知道什么是外卖，然后现在大部分年轻人天天都卖。最近我也拍了一个视频，就是介绍最快的地铁，就是广州18号线。那实际上中国确实是非常的高科技的地方，很多方面比国外的厉害。比如在我们国家，我们到现在还没有地铁，而且我们是发达国家，然后中国也还算是发展中国家，但是很多方面已经超过了我们那边，超过了欧洲。我知道20大是一个很重要的event，对于未来，其实我觉得中国肯定会越来越好，因为从现在的发展，我们已经可以感觉到，就是中国不停在变化，不停在变好，然后接下去几年会更好，会更厉害。最近5年，我还是打算在中国，而且也打算继续做 UP 主。我最近也已经在计划做一些新内容，比如最近我也都去外面去看，比如中国的农村。然后我也打算去做一个中国农村的系列，就了解更多中国的当地文化、农村文化。因为我现在在杭州，以前也在上海，大部分时间是在大城市，所以我也想更加了解中国的地方是怎么样子的呢，而且也想了解中国一些少数民族的文化。我也打算更加多学习中国的文化，然后拍一些新的视频，就介绍中国文化，比如中医，然后就自己学，然后了解一下，然后给我的外国朋友也让他们多学，也一起了解。中国互联网发展基金会、中国正能量网络传播专项基金资助支持。